大家好，我们本次课来学习基于互动2000软件的船体形线光顺。本次课的教学目标是掌握互动2000软件绘制形线图的方法，教学难点是甲板边线、手圆弧的绘制，教学重点是能正确利用互动2000软件来绘制形线图。本次课我们以150吨冷藏船为例，详细讲解利用互动2000软件进行船体形线绘制的方法和步骤。在绘制过程中，我们将整艘船以船中5号站为界，分为前半艘和后半艘，分别绘制。本课我们主要学习前半艘的绘制方法。具体的步骤是：第一步，选取文件存取的路径，定义文件名。点击交互三项光顺，读船体形制表，输入船名3个 A， 选中新文件，然后确定。第二步，绘制格子线。点击交互三项光顺，定义编辑形线。首先来定义水线，水线依次为700、1400、2100、2800、3500、7850为边界。再定义纵抛线，输入1500纵抛线、3000纵抛线、4250为船的半宽值。下面是甲板边线，依次为1C、2C、3C。最后是站线，由于站距是4500，依次输入4500、9000、13500、18000、22500、24500。点击确定，这样格子线就绘制完成了。第三步，绘制手轮廓线。根据形线图，依次画出手轮廓线与0号水线、700水线、1400水线、2100水线、3500水线，焦点所对应的位置，然后用 ID 命令量出这些点对应的长度值。将这些长度值输入到纵抛线水线焦点表中。依次为20100、21350、21850、22200、22500、和22800。点击显示控制。勾选显示形线，全部显示。这样手轮廓线与各水线相交部分就绘制完成了。下面再点击交互三项光顺，选择形线样条，增加一个空置点，输入悬桨顶线与手轮廓线交点对应的坐标值24500、7850，这样整根手轮廓线就绘制完成了。第四步，绘制水线。点击交互三项光顺，编辑形制表，
战线水线焦点表，竖向的0、4500、9000、13500等为账号，700、1400、2001等为水线。依次输入各水线与账号焦点的半宽值。下面点击显示控制，这样半宽水线就绘制完成了。第5步，绘制水线手圆弧。点击水线控制信息表，将最左边的进度条一直拉到最下边。当出现 CR、CL、CB 时，依次在 CR 中输入手圆弧的半径， CL 空着， CB 中输入0，因为 R 代表的是手圆弧的半径， L 代表手圆弧圆心坐标的长度值， B 代表手圆弧圆心对应的半宽值。因为手圆弧圆心在船中，所以 B 为0。下面点击前处理，二选光顺，接受，这样水线手圆弧就绘制完成了。第6步，绘制纵抛线。点击交互三项光顺，编辑行时表，战线纵抛线焦点表，竖向坐标0、4500、9000等代表账号，1500、3000为纵抛线。依次输入战线与各纵抛线焦点的高度值。这样纵抛线的初步形状就绘制完成了。第7步，绘制甲板边线。点击交互三项光顺，编辑行时表，战线甲板线焦点表，竖向0、4500、9000为账号，第1 B、第2 B、第3 B 依次为上甲板边线、手楼甲板边线、悬墙顶线对应的半宽值，第1 H、第2 H、第3 H 依次为上甲板边线、手楼甲板边线、悬墙顶线对应的高度值。依次将半宽值和高度值输入表中。
点击返回，显示控制，全部显示。这样甲板边线与各战线焦点部分就绘制完成了。第8步，绘制上甲板边线和手楼甲板边线手圆弧。这里我们以上甲板边线手圆弧的绘制方法为例，来讲解一下甲板边线手圆弧的绘制方法。点击样条曲线，将上甲板边线补充完整，并将上甲板边线与手轮廓线的焦点投影到半宽水线图中。由于上甲板边线手圆弧半径为650，以该投影线与半宽水线图中船中的焦点为圆心，绘制半径为650的圆儿，将该圆儿向左移动650。下面点击交互三样光顺，选择新鲜样条，增加一个控制点，依次为切点、中间任意点和上甲板边线与船首的焦点。这样在半宽水线图中，上甲板边线手圆弧就绘制完成了。下面依次量取刚才增加的3个控制点对应的高度值，点击交互三样光顺，选择新鲜样条，用构造线命令将上甲板边线3个控制点依次投影到纵炮线图中，并用 ID 命令分别量取3个控制点对应的高度值，并填入甲板线控制信息表中。第一个点对应的高度值为5316，第二个点对应的高度值为5357，第三个点对应的高度值为5376。下面点击返回，显示控制，删除多余的辅助线，这样上甲板边线就绘制完成了。第9步，绘制悬桨顶线手圆弧。由于悬桨顶线上有一个拐点，所以我们需要先将这个拐点绘制出来。悬桨顶线这个拐点距9号站的距离为2000，在高度方向上，距上甲板边线的高度值为1900。我们用 O 命令将上甲板边线向上偏移1900，点击交互三样光顺，选择新鲜样条，点击悬桨顶线，增加一个控制点，将控制点类型改为折角。点击返回，显示控制，
这样纵抛线图中旋向顶线对应的拐点就绘制完成了。我们下面来绘制半宽水线图中旋向顶线对应的拐点。将纵抛线图中旋向顶线的拐点投影到半宽水线图中，找出半宽水线图中该拐点的位置，量取对应的半宽值，点击交互三样光顺，编辑行值表，甲板线控制信息表，将该半宽值填入对应的位置，点击接受，返回，点击交互三样光顺，选择形线样条，点击旋向顶线，修改该控制点类型为折角，点击返回，确定。这样旋向顶线对应的折角点就绘制完成了。由于旋向顶线手圆弧的绘制方法和上甲板边线手圆弧绘制方法相同，这里就不重复介绍了。第10步，行线光顺，点击交互三样光顺，选择行线样条，将存在不光顺点的线型选中。单根行线光顺中的功能有修改一个行值点、编辑行值点、删除一个行值点、恢复删除的行值点、修改控制点类型、增加一个控制点等等。首先来看一下怎么修改一个控制点。将不光顺的控制点选中，上下左右挪动行值点就可以了。下面编辑一个行值点，点击需要修改的行值，将准确的数值重新输入。如果需要删除一个行值点，则需要将删除的行值点选中，然后点击确定，对应的行值点就删除了。点击恢复删除的行值点，这样刚才被删除的行值点就能被重新恢复。如果需要增加控制点时，点击增加一个控制点，在适当的位置点击或者输入对应的坐标值就可以。另外还可以修改控制点的类型。除了以上功能，还可以自动粗光顺和自动精光顺整根行线，以及恢复整根行线。通过这些功能，就可以对不光顺的点来进行修改。本次课我们主要讲解了怎么利用互动软件来绘制行线图，以及怎么进行行线光顺。我们今天要讲解的内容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